心灵蜜豆奶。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，我是刘群茂，今天要跟大家分享让家成为心中的避风港。台湾自行车品牌捷安特创始人罗翔安曾经分享，当他把捷安特推向世界时，代价就是他被推离了家庭。因为为了拓展事业版图，罗翔安常常连续出差好几个礼拜，好不容易回到台湾，却又遇到重要客户来访啊。有时候半夜回到家，简单的跟家人说几句话就互道晚安，而假日呢，一起上教会做完礼拜后，接着又进入下个礼拜的工作状态。但最近十年，他却在圣经与单车中找回家的意义。罗翔安说，圣经里谈到很多关于什么才是真正的爱，又要如何关心别人。他开始问自己，是不是有做到爱孩子也爱妻子呢？于是他决定在儿子小学毕业前，全家人一起完成了9天的环岛之旅。而这场环岛之旅彻底改变了他对家庭的想法。罗翔安说，这是我们第一次全家人朝夕相处，而且有共同的目标做同一件事。在旅途过程中，儿子跟我说了很多他平常不会讲的事情，这是我们永恒的回忆。渐渐的，在罗翔安的人生中，家庭的分量变重了。再怎么忙，他总会珍惜每天上学和儿子在车上讲话的那10分钟，而傍晚呢，也总是排除万难要和家人一起共进晚餐呢。而为了找出与太太共同兴趣，他便决定和太太一起骑脚踏车。罗翔安说，如今他终于找到了心中的避风港，也成为了太太与儿子的避风港。亲爱的朋友，不晓得你的家人是你及家人心中的避风港吗？故事中的罗翔安随着年龄的增长，才终于体悟到家庭的重要，而为此他调整了家庭在他人生中的分量，也更加的珍惜家人相处的时光。圣经上形容爱是永不止息，英文版本提到说 Love never fails， 也就是爱是永远不会失败的。在忙碌生活中啊，我们很少有机会对家人表达爱。如果我们愿意写一张表达感谢、肯定、赞美，甚至充满爱的纸条啊，或者是用手机8个简讯给我们的家人，相聚时多点关怀问候，彼此拥抱，花费的时间或许不到几分钟，但这份爱的影响力却难以估计啊！不仅能创造出许多美好的回忆，也会家人的关系上面带来很大的安全感，并且还能满足彼此情感上的需要。亲爱的朋友，有人说 love L-O-V-E 这个字啊，是怎么拼出来的呢？其实就是 time 时间，因为我们对爱的理解常是用时间来衡量的。父母跟孩子，夫妻和家人之间愿意花时间陪伴关怀彼此，就能让每一个人心中爱的分量再多一些。今晚是除夕夜，是个返乡过年与家人团聚的日子，愿上帝的爱充满你的家，使你和家人相处的每一刻都能领受到从上帝而来的平安喜乐，以及家人之间的爱与关怀。上帝必要祝福你，使你的家真实成为彼此心中的避风港。凡事包容，凡事相信，凡事盼望，爱是永不止息。以上节目由中广流行网罗娟、大伟主持的《早安 EZ 购》直播，士林林良堂祝福您平安喜乐。